本轮德甲比赛，柏林赫塔在主场2-0战胜拜仁慕尼黑。赛后，柏林赫塔体育主管普利茨表示，这场胜利是给德甲一个信号，冠军需要竞争。沙尔克主管海德尔此前曾表示，无法想象拜仁会在本赛季输球，而普利茨在本轮比赛前就立下誓言，每支球队都有弱点，我不相信拜仁本赛季会保持不败，我们希望击败拜仁，并且在积分榜领先。赛后普利茨再次表示，现在大家都不需要等待拜仁何时会输球了，我们的胜利是给整个德甲联赛一个信号，那就是必须增强德甲的竞争力。现在许多队伍都有登顶积分榜榜首的机会，每个人都希望冠军争夺能够更具悬念。德甲目前六轮战罢，多特蒙德以14分排名榜首，拜仁和柏林赫塔均为13分，位列二三位，门兴、不来梅、莱比锡同为11分，排在4到6位。